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Go Go Go 好吧》，我是民族。民族今天又要来做料理喽。我想呢，大家都知道客家人呐，懂会按钮卤鸭跟糜耶。今天呢，Andy 要来做的就是糜耶鸡哦。先来看看我们食材准备的这个鸡腿肉，当然重点就是我们的腌梅子啦。好，煎这种鸡肉的时候啊，你不用加太多油，因为鸡腿里面它自己有自己的自体油脂哦。记得把它煎的焦香之后啊，再把它翻面。哇哦，你看，两它呢已经煎到表皮有点烫烫的了，刺刺的，然后有点金黄色，最棒的时候了。不过呢，顺便我们教大家讲一个形容词，金黄色的客家话叫南宝，南宝。这个鸡肉啊，也是我们今天要教大家讲的客家话。鸡肉的客家话呢，就是叫做野肉。野肉要学起来哦，这个很常吃得到。我现在呢加一点我们的梅子水跟我们的梅子的部分，调它的 sauce。那因为呢让它有一点焦香，焦香的话呢，我们会加一点点的糖，我们让它有一点点梅子的酱香在上面就好了。顺便也教大家讲一整句的客家话，就是鸡肉搭配梅子汁，香气十足，就是叫做野肉。产糜的水，香到奶唔得。好了，我差不多可以来摆盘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梅子鸡呢已经做好，请试吃员来帮我们品尝看看。那请问您是客家人吗？是。那可以教你讲这个鸡肉的客家话呢，就是叫做野肉。野肉。对，野肉。野肉。对，你讲得很好哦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做的这道菜，你们喜欢吃吗？也是非常适合夏天吃的一道料理哦。来复习一下今天学的新的词吧。来看第一个词就是鸡肉，野肉，野肉。第二个呢就是金黄色，南宝，南宝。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来看就是鸡肉搭配梅子汁，香气十足。野肉产糜的水，香到奶唔得。野肉产糜的水，香到奶唔得。香到奶唔得是一个非常传神的形容词，观众朋友们要把它记起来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